冬天钓鱼，如果是你不了解这种奇葩钓法，我告诉你啊，你的渔获会大打的折扣。什么叫奇葩钓法？我可以说，就这种钓法，一根主线上面2个铅皮座，加上这么一个胆子线，这种迷你的小胆子线，它的优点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在冬天的时候，我们可以让鱼吃钩的时候放大所有的漂向。什么叫放大所有的漂向呢？只要你用这种胆子线，然后主线片2个铅去钓鱼的时候，你在水里你不怕有鱼看不到。当然小卡拉咪的鱼它都是黑漂。这种钓法，首先我跟大家说一下啊，主线我们冬天你们想都不敢想象多大的2号、2.5、3号、4号、5号，它都是黑漂。那么浮漂大家一定要记住啊，这个时候要小一点。这个浮漂我们吃铅量不能超过2克，它的2克是一个分界线，超过2克了之后，你的浮漂在水里就是慢慢悠悠的。那么还有一个，我们的子线总长一定要9公分以内啊，这个钩子是关键问题啊。你如果是装长的之后，它会缠线，一定要挨着这个子线夹啊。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一个子线夹，看到没有啊？就是好上子线的，盖起来它防缠。然后这个长的子线也不要超过5公分，绑好的钩子总长不要超过9公分。多长呢？大家可以看一下啊。这个子线绑好之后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总长啊，这个简单吧？这大家都认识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总长就这么长啊。你绑长了之后，浮漂的信号出不来，就是慢慢悠悠的啊。然后还有一个很缠线，你钓鱼的时候缠线是脑骨疼的。这个子线一定要用大力码啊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一定要用大力码。现在这种天气，你比如钓个1两到2斤的鱼，0.2、0.1都够了。如果是钓半斤以上到6、7斤的，那么我们就要用到0.4的啊，0.6的大力码的线。我们一般的主效要用到6号线呢，4边的就足够了。那么这个子线夹大家可以看到啊，为什么要用子线夹？这个子线夹一定要好的子线夹，然后我们把它装上去啊，简单方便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时候2根线放进去了之后，转个4、5圈，转4、5圈之后，这边多余的一个小圈圈啊，然后再把它挂进去。挂进去了之后，拉这根线，拉好了之后就可以了。这个总长上钩不要超过1公分，为了防缠，还有一个让鱼吃的时候传输的信号更快。那么这种调漂呢，是拿上面这个铅在半水上调的是满目啊，上铅调漂调的是满目，调好漂了之后装下面这个铅，下面这个铅一定要保持它是滑动，装多大嘞？3到10克都可以。为什么有那么大的幅度啊？比如有走水的地方，轻微的走水啊，就是1分钟可以推1米的这种水，我们就可以用啊。下面的铅用的8克。如果是小鱼特别多，那个小鱼那个上面一层层的黑压压的，那么我们的下面铅可能装到10克、8克，快速的到底。还有一个，我们用长竿，比如迎风抛啊，我们就要大一点的铅，上铅调满目，调好之后，在水里啊半水的情况下满目，然后抛到我们的钓点，因为要加下铅嘛，下面的铅加上去的时候，它的重力肯定是要把浮漂压在沉入水中。这个时候你只需要把这个浮漂往上推，一直推到你想要的，比如2目、3目，你看着比较舒服就可以钓鱼了。那么我们的双线钓法在水里的饵料的状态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呢？它是2个小撮饵是这个样子的，2个小撮饵，拉饵也可以，拉饵也可以收一下的啊。然后在水里它是一个这样子的状态，你下钩2个钩子躺底，它是模拟台钓啊，一个钩触底，一个钩躺底，上钩是悬坠的。鱼在吃的时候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只要鱼轻轻的一吃呢，它是过线的，基本上呢是过线的。鱼吃这上面这个铅就产生了一个下错感，那么你的浮漂就是黑漂，不分大小鱼啊。最近我们的很多粉丝也给我发了很多的鱼货，以前想都不敢想的，这大鲤鱼啊、草鱼、鲫鱼啊、边鱼、翘嘴啊，都能钓得到啊。这种钓法不怕风，不怕走水，不怕小鱼闹你的窝，并且它还有一个就是好抛杆子，知道吧？因为不怕风浪啊。这个时候我们就这样的抛出去啊。钓这个双铅，大家一定要记住，一定要有一个就是什么呢？我们钓鱼的时候3.1线，什么叫3.1线啊？那这样子拿着钩子抛荡出去，荡出去了之后一条直线，看到没？就是漂饵干烧是一条直线，我只需要你有这个基本功就行了，勤练基本功才能多钓鱼啊。你看我们的浮漂现在露出来我们的2目到3目，它只要是给口，砰的一声
都是黑漂。那么我们在钓双钳的时候，一定要记住啊，轻微的小口不要去点它，不要去打它，一定要有一个有力的，或者一个有力的上顶，或者是一个有力的下蹬杆，那是必中的啊。轻微的小口不要打，因为你钓台钓的时候，你看不到双钳这种大口。来了，你看这个东西直接就下去了。双钳钓法就是这么钓，可以直接硬提，看到没？柳叶边，这是我们河里面的都有的品种，2斤多。来了，啪，就下去了。看看，哇，这个鱼是非洲过来的吧？吃了上钩，哐的一声就下去了，非洲的非洲边，哈哈。来了，唰就下去，你看，哇，直接就下去了。糟你，看看。